第三届 IM 两岸青年影展麒麟最佳影片。我要把这个大学念出来，恰恰不是我们特别专业的学校，河北科技大学。恭喜你，李嘉禾，第二。有请我们的获奖者上台，恭喜第二。在导演极具个人风格的镜头语言中，主角们的情绪困境被拟化成他们正在找寻的模糊的地方。第二虽完成于极其有限的创作条件里，却再次证明了电影所蕴含的丰沛能量。心情非常非常激动，因为前两个单元然后给我入围两次，我觉得已经非常非常荣幸了，然后没想到能把这个奖给到我，我觉得这对我来说，对我人生来说就是意义非凡，我好激动啊！尤其是这个奖项对于我的长篇项目来说是意义非凡的，它给予了我们很大的鼓励和支持，所以这个长篇的话，我们可以继续顺利的推进下去了。然后，所以我们一定要把我一定要把这个长篇拍好，然后不辜负 IM 两岸，不辜负王导、陈导对于我们的鼓励和期许，所以我们加油。然后谢谢 M 两万。